好，再来这个卷尺工具呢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功能。好，譬如说我今天画一个矩形，好，假设呢画一个矩形，长100，逗号不要30，逗号10好了。OK， 我可以在这边画一个矩形，然后呢我把它拉高，拉高是10。OK， 然后呢我在这边画一个圆。好，假设是5，太多了，3，然后再把它拉高，好，假设是5，好，稍微对它做个标注给你看，点选它，点选它，这边段是30，点这个直径，好，这段是6，OK， 好，现在呢，我要复制一份，选择移动工具，好，按着 Ctrl 键按一下，会出现一个加号，这时候就代表的是复制。我可以去把东西框起来，重来一次。框起来之后，点选移动工具，然后呢按一下 Ctrl 键，它就变成了复制的功能。好，那卷尺工具呢，除了画辅助线之外，它也可以当做是比例的功能。好，当做是比例的工具。好，譬如说我今天想要把这条长度变成50，我可以使用卷尺工具，点这个点跟点这个点，然后打一个50 Enter， 你会发现呢，它会问你是否调整比例大小，确定，它会同步的帮我做个缩放，这边变成50，这边也变成50，因为你是从这个物件复制下来的。好，那如果说今天我只有下方这个物件要做缩放，不关它的事的话呢，那怎么办？好，我可以对它快速点3下，然后呢按一下右键，要把这2个物件做成一个群组。当我做好成群组之后，好，对它点2下，进入到群组当中，我再去对它做一个卷尺工具，选它跟选它。好，譬如说假设改成40。Enter， 确定，你就会发现只有这一个，好，在空白的地方点一下跳出来，只有它会做缩放，这边就不会跟着动了，可以哈。好，这个地方是所谓的可以去做全域缩放，然后呢也可以建立群组之后做单独的缩放，好，会使用在这个地方。好，同学可以试试看哈，这边刚出好像没有标到。好，重新标一次，点2下进去之后，再去标它的直径。好，你就会发现呢，它就缩放好了。OK， 好，这边是它的卷尺工具的一个用法，同学可以试试看。